同学们，大家好，我是李老师。相信善于发现的你，一定用笔记录下了眼中的美景。今天这节课，我们就一起来欣赏和交流同学们的习作，然后继续修改完善自己的习作。我们先一起来回顾一下习作要求。写之前，仔细观察，看看这个地方有些什么，是什么样子的。写的时候，试着运用从课文中学到的方法，围绕一个意思写。写好后，自己读一读，改正错别字，然后读给同学听，和同学分享你发现的美景。泡泡雨还告诉我们，可以用上这学期新学的词语。同学们，根据评价标准，你能得到几颗星？先给自己评一评吧。这次习作，同学们写的内容丰富，能够做到围绕一个意思写，语言也比较生动。有一部分同学直接用了"这儿真美"作为作文题目，还有一部分同学用了下面这些题目："香山公园、草原天路、美丽的永定河"以地点为题，这里的夏夜真迷人，以时间为题，这两类题目都比较新颖，也是可以的。题目是文章的眼睛，好的题目对文章起着画龙点睛的作用，而且还可以激发读者的阅读兴趣。同学们如果对自己的题目有了新的想法，可以在旁边动笔改一改。这次习作，同学们能够注意运用上平时积累的词语，注意运用关键语句，把景物美的样子写了出来。还有许多同学在描写段落的时候，也能做到仅仅围绕一个意思来写，注意运用上了关键语句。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校园的春天美丽极了，放眼望去，世纪之林里的樱桃树、梨树都开了花，粉的桃花，白的梨花，一团团，一簇簇。海棠花溪的海棠也毫不示弱，陆续长出了粉的、白的花苞，不几天就绽开了。快乐午间时，我总喜欢跑到花丛中玩耍。偶尔，阵阵春风吹来，花瓣飘落，犹如下起了梨花雨、桃花雨，它们轻轻地洒落在我的头上、肩上，淡淡的香气让我陶醉。听完，我们来评一评吧。根据习作要求，一段话要仅仅围绕一个意思来写。这段话开头第一句写了"校园的春天美丽极了"，点明了观察的是春天的校园，内容是要写出校园的美丽。后面抓住了校园的世纪林、海棠花溪这两个地点，写了桃花、梨花、海棠花的颜色，以及风吹来时作者的感受。我从书上看到过，樱桃树开花比桃树开花早，跟梨花开放的时间相近。这里写到了的是樱桃花和梨花，可以看得出他观察的比较细致，了解的课外知识比较多。我来评价这段话中的这一句"粉的桃花，白的梨花，一团团，一簇簇"，这句子让我感到这些花就在眼前，我能想象到它们的样子，绽开、飘落、洒落，这些词用得也很好，把我也带进了花海中。同学们听得真认真，评价的也很全面。我们接下来看看另一位同学写的。小区中心花园景色优美极了，左边的油松犹如整齐列队的哨兵，笔直挺立，松针上顶着水珠，在阳光的照耀下，像一颗颗珍珠，晶莹剔透，闪闪发光。花园的后方是一座假山，由形态各异、错落有致的大石块堆砌而成，被一片枝繁叶茂、
青翠欲滴的竹林簇拥着，一道人工瀑布从假山上飞流直下，仿佛给假山挂上了漂亮的白帘。瀑布落入池塘，泛起层层水花，好似朵朵喷泉。五颜六色的鱼儿在池塘里尽情地狂欢游荡，好让人羡慕他们的自由自在呀。谁来评一评？我来评价。通过第一句话，小区中心花园景色优美极了，我就能猜想它后面的内容可能写假山、池塘、树、花等，在后面按照位置的不同写到了油松、假山、瀑布、池塘、鱼儿等，都是围绕第一句话写的，展现出了中心花园的美丽景色，用上了关键语句。我觉得在这一段中，这句话写得特别好。左边的油松犹如整齐列队的哨兵，笔直挺立，松针上顶着水珠，在阳光的照耀下，像一颗颗珍珠，晶莹剔透，闪闪发光。这位同学观察得多细致，写了一排油松，仔细观察了松针上的水珠的样子。这一句，一道人工瀑布从假山顶上飞流直下，仿佛给假山挂上了漂亮的白帘，把人工瀑布比作白帘，写出瀑布水流的急与多，很生动。这幅画面仿佛就在我的眼前。同学们，你们发现了吗？他还用上了优美、闪闪发光、狂欢等这学期新学的词语，让我们的表达更加丰富了。除此之外，我们还可以把笔直、晶莹剔透、形态各异、错落有致、枝繁叶茂、青翠欲滴、簇拥等像这样的词语积累下来，运用到自己的习作之中。欣赏完精彩的句段，我们接下来再来看一篇习作，请同学们认真倾听，请你根据自己听后的感受和习作的要求进行评价。我们先来看一看这篇文章吧。美丽的学校。我第一次步入学校大门的时候，就被眼前的景色吸引住了。奇松怪石、小桥流水，这里还有校友广场、音乐广场、山楂树广场、动物乐园、樱花园、古香古色的四合院和乐园，景色各异，让我目不暇接。在众多的美景中，我最喜欢的是世纪之林。午间的时候，我们总是要到世纪之林玩耍。这里环境十分优美，有100棵银杏树。夏天，银杏树林郁郁葱葱，而秋天的时候，满目金灿灿的树叶更是令人赞叹。身处其中，就让人有一种惬意的感觉。四周还修建了错落有致的景观，有耸立的雄鸡报晓石、流水潺潺的涛声泉水和精致小巧的兔群雕像等。有的同学折了纸船，来到泉水边放纸船；有的同学跑来和小兔子拍照。我爱美丽的学校，更爱世纪之林。听完你有什么感受？听了这位同学写的，我也很想到世纪之林去玩一玩。这篇文章重点写了世纪之林，在第二段第一句中说，在众多的美景中，我最喜欢的是世纪之林。后面抓住了世纪之林的环境、景观和同学们的活动，写出了世纪之林的美和他的喜爱之情。这篇文章用上了许多积累的词语，如古香古色、郁郁葱葱、金灿灿、错落有致、流水潺潺、精致小巧等这样的词语，更突出了世纪之林的美。而且我认为他观察比较仔细，看到了世纪之林的许多景物，同时还发现了银杏树夏天和秋天不同的变化。是啊，
这位同学努力按照习作要求去写了。在描写景物的时候，知道抓住有哪些景物，景物是什么样子的，以及自己的感受来写，写得比较清楚，语言也比较生动。不过我们都知道，文章不厌百回改，反复推敲加剧来，一篇文章还要经过修改几遍才会更好呢。请同学们再认真看一看，谁能来提提意见？我发现了个小问题，文章的标点符号有问题，建议把流水潺潺的涛声泉水和精致小巧的兔群雕像等这句话中第一个逗号删除，第二个逗号改为句号，因为第一个逗号跟和重复了。说完兔群雕像后，说的是同学的活动，跟上文联系没有那么紧密，建议改为句号。我也发现个问题，目不暇接的暇是日字旁，不是木字旁，而且下面精致小巧中的致他写错了，精致的致右边还有一个反文旁。我也提个建议，这位同学从环境、景观和活动三个方面来写世纪之林的美，不过我觉得把午间的时候，我们总是要到世纪之林玩耍，这句话移到最后两句学生活动前，这样层次会更清楚。同学们提的意见都很有道理，我们一起帮这位同学来改一改吧。现在我们来看，刚才提出建议修改的部分都修改了吗？我们能看到标点符号和错别字都已经改正确了，语句也进行了调整。我们重点再来看看第二自然段。在众多的美景中，我最喜欢的是世纪之林，这里环境十分优美，有100棵银杏树，夏天银杏树林郁郁葱葱，而秋天的时候满目金灿灿的树叶更是令人赞叹，身处其中总让人有一种惬意的感觉。四周还修建了错落有致的景观，有耸立的雄鸡报晓石，流水潺潺的涛声泉水，和精致小巧的兔群雕像等。午间的时候，我们总是要到世纪之林玩耍，有的同学三三两两围坐着下棋，有的同学折了纸船来到泉水边放纸船，有的同学跑来和小兔子拍照。经过修改以后有什么变化吗？经过修改以后，描写的就更清楚了，一下就能看出来是写了环境、景观和学生的活动这三个方面。另外，最后一部分同学们的活动又加了一项，这样活动就更丰富，也就更能表达喜爱之情了。同学们，我们刚才欣赏了大家的优秀习作，又帮助同学们修改了习作，你有什么收获吗？我的收获是在写一段话的时候可以用上一个关键语句，能表达更清楚。我的收获是在写作的时候可以用上新学的词语。老师说过，好作文都是改出来的，写完后自己还要多读几遍，学会修改完善自己的习作。同学们的收获可真不少，下面就请同学们先在小组内展示朗读自己的习作，请你认真倾听大家的意见，然后修改完善自己的习作吧。文学家何其芳说过，古往今来，凡是文章写得好的人，大都在修改上用过功夫。那我们今天的作业就是请同学们再认真读一读自己的习作，用修改符号修改不满意的地方，也可以将自己的习作与更多的同学分享，请别人提出一些修改意见。同学们，今天这节课就上到这儿，同学们再见。